Hello， 大家好，我是叶无炫。这20大临近啊，转眼间各种妖魔鬼怪出来了。这是领取了外部势力的好处的公知啊，就开始捣乱了呀。咱就骑驴看唱本，等着瞧吧。20大之后，那些造谣者和汉奸等等，应该会得到相应的回报。作为中国人，我倒是希望你们能盼着中国越来越好，少捣乱为妙啊。随着世界局势的影响和20大临近呢，台湾倚仗外部势力开始制造两岸的危机了。今天呢，两岸的局势和关系基本很大部分归功于民进党，这更是蔡英文一手操作，患难见真情啊。2019年随着出现疫情，到2020年1月武汉封城，我们看到的是大陆急需口罩的时候，台湾当局一直强调不给中国大陆支援任何一片口罩，所以大家明白他们的良苦用心了吧？后来一直想把台湾的问题呢变成国际的问题，而且也是一直在违宪因为台湾属于中华民国政府管制嘛，但是一直无视中华民国的宪法关于两岸的亵渎。如果不需要的话，我倒是觉得你们应该搞个投票，把宪法改掉不就行了吗？不要宪法写着一套，你们自己却做着另外一套，就像一个人做事情一样，言行不符，名实不符，这种人是什么样的德行啊？可想而知，人品是差到了什么样的程度吧。再后来越走越多，尤其是蔡婆第2任期之后，一直寻找国外的势力，让台湾走向大陆的对立面。这举动可能让台湾大部分人受到更大的损失。广大台湾同胞应该能感觉得到，现在和以前有什么不同你们感觉也感觉出来了。尤其是两岸关系和台海的紧张程度。再说在以前台湾街头采访中，很多台湾年轻人都觉得，如果受到中国大陆的攻击，日美肯定会协助台湾，保护台湾。其实我觉得他们是不会管的。是否成真呢？台湾都会变成前沿阵地，损失的还是台湾本岛的老百姓本岛的民众最终看见的是中国的内战中华民族的自残为什么台湾这么抢着去当这场大国博弈的炮灰呢？我就想不明白了。下面还是说一下台海吧，因为20大完毕后，台海这块的问题会越来越多，随时可能爆发冲突。先说下台湾这几天，邱国正表示如果中共战机等航空器实体飞入台湾领空，就算是对方入侵的第一击了，台湾一定会反制。随后陈明通也表示，中共只要不放弃武力对台，战争的威胁一定存在。不管怎么样，这个是肯定的。走到今天这个局面，跟民进党走的台独路线是有着密切的关系的呀。主要也是外部势力的支持导致今天这个局面中共以后会学习台湾切香肠的手段，一步一步的来嘛。
先抹掉所谓的中线，再慢慢进行常态化巡航。因为大陆这边武器和船只的产能会越来越高，制造船只的速度就如同下饺子一般，就是那么快。这就是中国的速度，也就是为了解决台湾问题做的准备。感觉给台湾的时间真的不多了。随着世界形势的变化，也为了民族伟大的复兴，中共和中国会越来越迫不及待解决台湾的问题，甚至拿武力作为后盾。所以我希望台湾的同胞尽量避免冲突的发生，能够让台湾政界拨乱反正。也希望两岸都上谈判桌，别等到最后兵戎相见。因为现在武统台湾的呼声是越来越高了，这还是中共在大陆有意的控制，要不然后果有多严重呢？你们想想，如果是真的走上战场，是谁的孩子上战场？是谁的丈夫去上战场？又是谁的父亲？如果牺牲了，你们不难受吗？作为人民子弟兵，能不去吗？包括这两岸所以你们自己考虑考虑就行了，做到心里有数。好了，今天这支影片到这里就结束了。有什么想法呢？欢迎评论。感谢各位的观看，咱们下期再见，拜拜。